要出国了，明年俄罗斯、澳大利亚，后年到埃及、土耳其，把我那个头发弄得好一点，这个是代表我们中国形象的啊。来这边弄的都是精品，是吧？主要我人也是精品，再忙饭可以不吃，水可以不喝，屎可以不拉，孙子必须要看，叫人会叫的吗？就是阿布不会叫，阿布钱给的少，白眼狼，我跟你讲，就是一个白眼狼。我老公从来不去的，就是他爷爷吧，给他买了房子，他就整天啊嗲啊嗲的。我觉得他很敏感，对这个米很敏感。我退休工资3500，他从来不叫的。我看着他开心，他看着米开心。再养一个孙女啊，就是不肯呀，不肯没用钱砸了。99%的事情是用钱解决的，还有1%用更多的钱解决。其实2个孩子是最好的，从小有个伴。你真的生下来也这么拉扯的。我家里面只有我一个人主张生2胎的，其他人都不同意。老刘随便，丈母娘是不要说他的，你得记得养一个孩子。哎呦，他们这种思想都不对。这个思想我跟你讲，完全不对，应该批判，应该打倒。要批判的。你怎么跟我想的一样的了啊？因为我的这种潜意识里面，非常良好。现在那些不肯生的，不要找这样那样的客观理由，其实就是自己懒，自己要享受，自己不肯付出。关键家里面就我一个人有这样的思想。你说要我用钱砸，已经砸过一回了，再砸一回我棺材本都要没有了。我说不定到美国还能碰到个第2春呢，就靠你这头发了。好，说不定你最近也在发情期。我为什么要来剪头发呢？主要是没有时间打理。我想来想去，还是短头发最好，省时省力，还省摩丝，主要是省米，知道吗？